就来看北韩的领导人金正恩到底是生是死呢？国安局长邱国正早起伫立法院证实，金正恩确实是破病了，但是详细状况无法度公开来说明，较免情报的来源去互掌握。中国的网军近年来嘛一直咧攻击咱的网站，更加来传出讲台大病院的电脑系统互骇客来入侵，锁定总统蔡英文的病历。邱国正讲，这个状况拢有掌握，但是嘛是同款，无方便对外来说明。北韩领导人金正恩传出身体不好，甚至已经往生的消息。金正恩身体健康吗？他这总可以讲了吧？他有病啊，才会去。确实是生病了。对，只是生的病严重到什么地步？对，这就是重点就对了。好，这个情况发生的几率有多高？但目前我个人研判并不很大。邱国正强调，国安局了解比媒体较侪，就算知影伊的情况，嘛免个对外公开，以免被掌握情报。要得出情报，中国骇客进入台大病院锁定蔡总统的病历，嘛造成另外一位感染患者的资料泄露。我的健康的资料没有问题，因为他本来总统的健康资料就有另外的管理的机制，没有牵涉到主机的系统，也没有牵涉到我们防疫啊。那所以大家就不用太担心。有掌握了啊，我们这些讯息是我们本务，但掌握状况不便告诉大家。随着蔡总统第二任任期就要来临，邱国正最近一直被外界点名，可能是下一任的国防部长。邱国正后任嘛讲目前拢无规划。